兰博基尼蝙蝠放了好几个月了，配件终于齐了，今天给它全部装起来。这是车主买的第一台超跑，10多年了，一直不舍得卖，现在买了新款，这台修好，准备把它收藏起来。 12缸的发动机还是蛮大的，加上变速箱的话，至少得大几百斤了。这台车主要是这个传动轴坏了，像我以前在兰博 4S 店的话，肯定是发动机总成一起换掉，这一换至少得100多万。我的天哪！由于兰博不单卖，我就用车窗做了一个，装上去一点问题都没有。现在上车就好了。都看到这儿了，给杰哥点个赞呗。超跑的发动机看上去这么大，其实装起来非常简单。抬高一点，抬高一点，好，要放低一点吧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对。 好，发动机装完，等待调试。已经全部装好了，现在我们去试下车。大牛这声音太暴躁了，好帅呀！车主呢是因为情怀，当初非要买这种手动挡，国内也非常少，试了一圈之后也任何问题没有了。大牛开起来是很帅，就是有点吃不消，腰酸背痛，声音又吵。给我的话，我肯定是开不了。